我跟闺蜜说，好久没吃海鲜了。正好了，我也想吃海鲜了，所有的蟹、大闸蟹都有。在吃这方面，跟李师傅总是这么有默契。来点小粉丝 ，OK， 来准备蒜蓉辣酱。这酱真的好香哦！可不，我的口水都出来了。这抠门的人家很久没给我做海鲜了。哇，好香啊！我这么多酒，不禁都要喝吧？没有，随便喝点，喝个长岛冰茶桶吧。5大基酒轮着往里炫，这酒就半缸啊！最后雪碧满档。好家伙，给你拿这个装？是我的。对啊，给你的。我都很难想象我拿这个喝水能有多开朗。今天吃饭还看这个人间有味3河鲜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哇，还好今天是吃饭看，我就是看了这个就想吃海鲜的。刚好今天咱吃的也是海鲜，刚刚好。这个满籽的鱿鱼好好吃啊！是一个粉丝儿，粉丝儿。这海鲜冰茶啥都有一点，就是爽。这长岛冰茶可以换你1碗安睡了。干杯！他们都在说这个杯子就好像在吸他的脑髓一样。